好，这一期的话就是讲一下社群新增的一个工具，也是我们团队之前一直经常用的，现在计划就是把它开放到我们的这个社群专属的这个工具库里边。这个工具是什么呢？就是我把它放在这个 AI 目录下面了，它是叫提示词优化。提示词优化呢，其实我们在用 AI 的这个过程当中，对吧？就我们用比如 ChatGPT 啊、Gemini 啊，或者各种 AI 工具，我们都会第一步都是会写提示词，对不对？但是提示词我们自己写呢，我们就有可能想的不全，或者想的不完整、不全面，可能我们想到哪写到哪，这样会就是可能会造成就是你输出的这个首先你输出的这个不完整，然后它输出的这个东西，你输入的不完整，它输出的东西肯定也是就是相对来有所欠缺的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就不断的优化提示词，优化提示词，可能就浪费你很长时间。所以这个工具呢，就专门为了解决这个问题。我就举个例子啊，就是就随便写一个吧，请，比如说这原始提示说请帮我写一篇 SEO 文章，然后对吧？一篇符合 SEO 这个要求的文章，要求专业原创，然后什么什么，对吧？比如说就这个，你可能只想到这两个，然后这时候呢，你如果让 AI 去输出的话，可能根据你这一句话，它可能写的比较泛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这个我们的模型去配置这个，去让它帮我们优化这个提示词。然后我们先讲它怎么配哈。首先刚进来的时候，你要选择这个模型管理。模型管理的话，默认里面配置了这么几个主流的这几个模型。像我一般用 DeepSeek 比较多，因为它比较便宜。然后点击编辑，然后它这里边都会默认自带的。然后下面 K 的话，就是你到这个 DeepSeek 的这个官网去申请就好。然后看一下，稍等一下，之前也有教程也发过，到 DeepSeek 的这个官网，然后稍等一下，点击这个右上角，对吧？开放平台，然后到这个 APPK 这边，然后去点击创建，对吧？输入你的 K， 然后它创建好之后，它会生成一个这个 K， 然后你复制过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复制，然后到这里复制到这边，然后点击保存，保存之后点启用，然后它这个就可以用了，相当于启用状态。然后这里选择这个模型，然后选择通用提示词。当然你按照需求的话，如果你需要让你的结果输入一个带格式的，你也可以用这个内置的，都可以。当然有配置的提示词，大家都可以去参考。然后比如我们点击开始优化，然后这里的话，它就会把优化后的提示词给输出出来。你看它优化后之后的，比如 SEO 内容专家，然后它创建符合情境，然后 skill 对吧？然后创建这和你的符合还是标签。OK， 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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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吧？对吧？它就写的很详细。然后这里我们点击，比如说这是测试内容，测试内容就相当于，比如说我们要写一篇西红柿炒鸡蛋，是吧？西红柿炒鸡蛋，炒鸡蛋，然后可以对比，也可以关闭对比。对比什么意思？就是原始提示词，这个是什么，对吧？原始提示词是什么？然后优化后提示词其实是什么样的结果？就是有一个对比。你看，其实对吧？这举个例子啊，它就每一次它两个提示词会针对这右边会有一个对比，这样你看起来会更明显一点。这个内容是 Markdown 格式，也是可以随时复制出来的。好，视频演示就到这边，
有兴趣的话就是可以联系我，我给你传接账号，这个功能是免费可以使用的。